啊，跟叔叔阿姨打招呼。大家好，快点。你说大家好，我是秦家航。啊，今天爸爸来参加我的活动，你说，还送了一个红包哦，你送了红包给爸爸了是吗？是这个吗？是这个吗？是送这个给爸爸的吗？啊，那你开不开心？啊，那你给爸爸，谢谢。啊，不客气啊。哈哈，今天人好多的吧？哦。啊？耶，这样的嘛。今天好多人哦。哎呦，怎么睡觉？怎么睡觉？刚刚买了菜，睡着了，带他回去睡了，等一下再带他去买。看看，救爸爸，爸爸煮点肉肉给你吃啊，好不好？打爸爸。啊，你尿尿你都不告诉爸爸呢？睡觉尿到肚子去了，不敢尿。盖起来，几分钟就可以了。等一下拿那个去哄妹妹啊，拿这个去哄妹妹。妹妹好开心的。是吧？妹妹听这个好开心的啊。送你给她一个小星星。OK， 可以了。去尿尿了，是吧？看爸爸煮的好不好吃啊？好吃啊。尿不甜了，这家伙，刚刚跟他一起睡的时候，他醒了，醒了他没叫我，一直在那里玩。哇，这么棒啊！吃饱了没有？哎呦，坐后面来啊。爸爸擦一下啊。手呢？爸爸帮他擦。哦，掉到这里来了。哎呀，我们吃的掉下来了呢。爸爸带你去玩了吧？这里太吵了啊！我看电视了啊。耶，来再夹一个，夹吧。啊，别动，不要放那么远了。哦，哎，到了，按那个，按这边这个。对了，哟，都不得呢。来，再夹一个。哎呦，差一点点，是不是？我们夹这个好不好？这边这个，来按住。哎呦，耶！还差一点是吧？再夹一个好吧？他现在最心疼钱了。哎，他还记得。哇，又得一个了哇！这里面呢？啊，拿不到啊，爸爸拿给你啊。来，两个不？够了吗？够了吗？够了。来，那你拿好啊。我下来了。来，
快！好了没有？可以了啊！看他高兴的。今天都玩够没有？耶！乱丢垃圾，不能乱丢垃圾，知道吗？世界风尚天高。嗯，给爸爸吃一口吗？嗯。爸爸把吃完你的啊，明天还来玩吗？还来啊？来过来，跟爸爸来。嗯。爱心的。爱心的啊，有的有的。来，可以喽。你看有芒果哦。要不要？要，爸爸开点啊，好不好？坐这里来。哎呀，有凳子坐吧啊！咦，掉了一个，来坐上来，快点。来芒果吧，好吃吗？哎，掉了，来，爸爸帮你夹。好。真好吃啊！来这里，这个也可以吃的哦。来，拿好，你让爸爸吃一个。哇！让我看看嘴巴。还有爸爸还有，你吃吧。来，爸爸帮你。对了。你回来啦？哎呦，你今天得去玩不？妹妹，先洗手。洗手消毒。为什么要脱鞋去？洗手先呢？妹呀，你说哥哥你去哪里玩啦？我去游乐场，我不带妹妹去。你去游乐场有没有带妹妹去啊？哎呦，妈妈也不得去不哈。你也不带妈妈去是吗？玩的好开心。下回再带你去啊。是不是？是不是玩的好开心？你说是的。你这个衣服这么黑，换一套先去洗澡。爸爸帮你洗饭。是啥呀？看那个丑喵公。洗头呢？看那个丑喵公。流氓鬼，今天你收我流氓鬼对？泡泡有的。其实涵涵，你这样子靠这样子给爸爸洗就不见眼睛啦。你这样子像妈妈。搓吧。你自己搓。涵，等一下你这样子啊。你看妈妈，谁给爸爸洗啊？早餐知道吗？好的，你说我好棒的。我滑出来了。你滑下来了。爸爸送你过去啊，好不好？晚上妈妈就去接你，好不好？你看下面是不是好多小朋友去上学啊？是吗？还有。也不能这样的吗？不能开。走啊。去玩啦！学校里面有好多玩具不？走啊。背上我的小书包，去吧！你要去学校当班长不？等一下你去学校回来跟我说，你去学校有什么吃的不？好不好？要跟妈妈和妹妹分享有什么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去看一下谁不刷牙，那个垃圾怪兽没有把它赶走，知道没有？去看一下吧。垃圾怪兽。穿鞋。往前冲。往前冲，好棒的呢。还有你的小帽帽。这个怎么弄的？脚的。走了哦。对，拿鞋子。这个是鞋吗？对，鞋子拿这个。这个记得吃好吃的要跟我们分享哦。拜拜，我们晚上去接你啊。好好表现吧。真棒，长大真棒。对。好多人呐！你看个个都在这里看着小孩习不习惯哦。是啊。哇，好多小朋友。回到自己。快点叫老师在里面。哪个班？小10班。对，拿东西啊！拿东西。跟老师去啊！肖老师早上好。这边就可以看了。应该进班了吧？
进班里面了，看不到了的。回来都开导一下，哄一下他就没事了。过2天就慢慢习惯了。我们先回去，到我们来接他的时候再看一下啊，等一下。还好你不去，你去的话是不是估计也我想到这样聊，因为他会在我面前会撒娇，所以我不去。哎呦，刚好在前面那个又哭嘎嘎的，他们脸色都马上变了。是吗？我就是怕的，等一下会不会受影响？没有的，他很淡定的，他自己走进去的不？自己走进去啊？哦，那可以哦。现在就等着看中午睡觉的时候会不会找妈妈了。哎呀，都要经历的，是不是？你看人家那个哭的话，照样勒进去。是哦，肯定的呀。所以说一勒进去你就走，那些说的，让老师去搞定你。没事的，哎呀。看到小孩多了，他也自己那个的，没事的。等着看吧，说不定。快乐的一只小青蛙，快乐的一只小青蛙，快乐的池塘里面有只小青蛙，耶，它跳起舞来，就像被王子附体了。酷酷的眼神，没有哪只青蛙能比美，总有一天它会被公主唤醒了。哎呦，今天地里好多人，激动啊！肯定的啦，还有点小激动。齐家航。哎，终于出来了呀！开心呀！妈妈来接你了吧？我们先走过马路好吗？呀，见到我小宝贝啦！哦，开心不？好笑呀！那我们去奖励一个冰淇淋吧，好不好？那明天我们又继续发扬吧。在学校吃了什么？什么好吃的？饼干。有饼干呐？那你乖乖吃饭没有？吃了。吃了，用不用喂？我不用。自己吃是吗？不用喂了。哦，不用喂了呀。哇，你好棒哦！那我们以后也更加棒，好不好？啊，继续发扬吧。好不好玩？太热了，我们就来推荐饭。哎，哇，你都后面都吃完了？有。好玩吗？好玩啊！那明天我们再去玩啊，好不好？蛮好玩的，对对。明天妈妈先放一下，哎呀，蛮好玩的。来，爸爸拿书包，书包下来了，吃完了。好多人呐，去接。我从左边被挤到右边去接了。哦哟， 2套衣服都换了。换满了？没有了。男孩中午自己睡觉。哦，那可以啊，真乖啊。那我买回来啊。回去煮饭吃啊。一条小鱼水里游，孤孤单单在发愁。2条小鱼水里游，然后不对，摇摇尾巴，甜头，点头。 3条小鱼水里游，然后呢？孤孤单单，快快乐乐做朋友。对了，那你告诉妹妹，你今天交了几个朋友？ 2个朋友。交了2个朋友啊？是男的还是女的？老师说你很棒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没事。有口水。过来。老师说今天你表现好好，对吧？啊。你讲。开始有一点情绪，然后就转移话题，又没事了吧？是不是？老师说你适应学校了不？现在不用妈妈去那个了的哦。但是你今天尿床嘛？我在这里。下次要记得叫老师吧，睡觉醒了要叫老师带你去屙尿，知道没有？那你一睡一定屙尿。因为平时在家的话，醒了我就叫你去屙尿了。今天去学校，老师教唱歌没有？怎么唱啊？怎么唱？这个早点。啊，
嗯，老师加什么？老师加什么？他是不是那个加什么？这样啊？不记得了是吧？老师加什么？我看看。坐下来。哦，坐下来。哦，那首歌是吗？啊？那首歌叫什么来着？多情我。门前大家讲是吗？嗯，是不是？我跳有过一句呀？是吗？是吗？是玩这个游戏吗？我跳啊。回来都没听过。那看这样子，这个大家想看的书是没有可能了哦。不知道还有还期待着。啊，好。不过我觉得他应该，他适应能力挺强的。大鱼来了！哎呀，来了一条大鱼！来了一条大鱼是吗？有大鱼了吗？爸爸去煮菜了哦。我出来了。爸爸来吃饭。你看爸爸煮好多菜给你吃的吧？那你今天在学校吃什么？汤啊，今天有什么吃的？在学校吃什么？告诉爸爸。饭。吃什么？饭。吃饭啊？就吃饭吗？有什么菜啊？菜。你看，哇，有怼怼，爸爸。你看有西兰花。爸爸煮个怼怼给你，来，这些。西兰花。啊，西兰花啊，放在这里凉先啊，等它凉先，等它冷先。冷了再吃。不要。你不吃啊？那给妈妈吃吧。干嘛不吃腿腿？干嘛不吃腿腿啊？那你吃西兰花啊？吃什么？西兰花啊。虾。来啊，还有虾哦。